它的后座的这个悬吊呢，它是 Air Suspension 的，其实也真的是很舒服啊。Hello， 大家好，我是 Paco， 身旁这台呢就是 GLC 的 Plug-in Hybrid。那么我就不多说它的外形设计是怎样，因为这台车大家都已经看过了。除了在左边有这个充电口，还有在车尾有一个 GLC 350E 的这个标志之外呢，其他都是一模一样的。那么这一集呢，就跟大家讲一讲到底这台车它有什么卖点，还有它跟 Petrol 有什么分别。老规矩，记得先按赞、订阅以及分享。那我们现在开始进入影片。那么这一款2024年的 GLC 呢，有两个最大的卖点。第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头灯 Digital Headlight， 跟一般上的 Intelligent Headlight 都一样的，它可以自动的高低灯，还有就是 Side Light， 还有就是 Blind Spot 所有东西的。不过呢，这个 update 的一个东西就是呢，如果你上斜坡的时候，它会把你再开高一点的灯，而你下斜坡的时候呢，它就会把你弄顶你的灯，你就不会弄到对面来着的车辆的眼睛会痛。再来就是，如果你在开车路上的话，它自动高灯的这个情况之下呢，如果旁边的路牌会有反光的话，它也会把它 dim down。 再来就是，如果你停在这个斑马线的时候，有行人走过，它的 system 就会 capture 这个行人，所以行人走过的时候呢，它是不会被灯照到的。所以这个就是它的种种的一个特别的地方。那么第二个最大的卖点就是它的这个 transparent front hood。 一般上我们的车，我们有360 camera， 所以我们可以知道我们车以外的360的这个地方有什么东西。可是这一个呢，除了360之外呢，它还有这个 transparent hood， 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车的车底到底有什么状况，可能有洞，可能有树枝，可能有石头。如果一般上没有这个 features 的话呢，我们可能就中石头、中大树枝，导致我们的车会损坏。可是这一个就不同，如果你启动了这一个 front hood transparent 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很清楚地看到你的路面情况会怎样的，然后你就可以减少这个损坏的这个机会。那么以上那两个 point 呢， GLC 的 petrol version 跟 GLC 的 plug-in hybrid 都有的。现在我们就讲一讲到底 petrol 跟 plug-in hybrid 有两个不一样的地方到底在哪里，我们来看看。那么 petrol version 跟 plug-in hybrid 的 version 最大的分别肯定就是 plug-in hybrid 可以 plug-in hybrid 咯，所以还是可以 plug-in charge 的，就在车的左边。那右边呢就是你加汽油的地方，左边就是你充电。然后呢，这个它只支配 AC charger， 而且是 11kW， 它就不像好像 e-car 这样子它有 DC charger。 不过呢，这个有一个卖点，就是它的这个电极，它是 31.2 度的这个电极，所以呢它的续航哦，纯电驾驶模式的续航可以去到130公里，是整个 Mercedes-Benz 里面在目前为止是最长的一个续航了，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最大的卖点。它的后座的这个悬吊呢，它是 Air Suspension 的，也是说它会自动的调教它的高低跟它的软硬，而且这个东西哦，一般上只会出现在 GLE 或以上的。那这一次呢，在 GLC 的这个车款也会有这个东西了，所以呢，这台车的后座呢的乘坐空间，你可以堪比一般的 GLE 的那一种舒适。这两点呢，就是 petrol 跟 plug-in hybrid 的不同之处。那么除了那两个之外呢，当然就是这一个 GLC 350E 啦，就跟 GLC 300是不同啦，其他东西一模一样。打开引擎盖，它可以去到那么高的一个位置，其实这个对我们来说是一点用处都没有的。不过如果是对一个修理车的人来说呢，这个的确很好，因为开了这样高的话，我很多地方我都可以伸手可以进到去了。不过那先不讲那一些，首先这一个引擎呢，它是 2.0 turbo 的发动机，搭配这一个电机之后呢，它的综合马力最大输出为313匹，最大的扭矩是550 Nm 的，比它的同级对手 BMW X3 31呢高出了很多很多。那么除了它有那么大的马力跟扭力之外呢，不要忘记哦，它还有130公里的这个纯电续航哦，所以你可以选择你在行驶的时候充电，或者是你在回家的时候你在充电。所以呢，这辆车哦，可以说一个月可能你只添油一次而已，是不是很值得嘞？哇，开到这样高，你关下来也是一个问题啊。OK。那么为了让你不会感觉到陌生哦，这台车上到车进去里面坐的时候呢，里面就跟 GLC 的 petrol version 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呢你进来的时候呢，你就觉得哦，这是 Mercedes-Benz， 所以你会感觉
好像回家的感觉。所以这台车里面呢，有这个全景天窗，然后有这个仪表，然后东西全部都跟 GLC 300是一模一样的咯。那么除了它的内饰的设计一样之外呢，当然它也是有加了这一个 Dynamic Mode， 里面你可以选择 Electric Mode 或者是你是 Hybrid Mode。还有这里就是你的那个电池，你可以看还剩下多少%，而且呢最靠近你的那个充电 AC 充电站在哪里，这里也可以找一个 route， 然后你可以去到你要去的那个充电站，所以也是非常的方便的。那么当然少不了这个 Burmester 的这个高级配备环绕系统，还有就是这个 dashboard 的设计，其实我本身是非常喜欢的，因为它看起来有一种意大利跑车的感觉。那么后座呢，确实是有点直了，然后这个中间那个位置也是有点偏高的，不过幸好后面还有这个冷气出风口，而且它的设计哦跟前面是一模一样的，所以看起来是非常协调。这台车后面是没有 Type-C 的这个充电口，所以我觉得是不是也要一个 Type-C 的充电口才比较好呢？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头部空间哦，然后这一个你关或不关的话呢，你不影响到你的那个视觉压迫感。不过这里呢，一定要放一个够隔热，然后那个防晒度够高，而且够黑的这个纸，不然你坐在后面这里真的是受苦，真的是很晒啊这里。那么现在就到 Magic Time 了，我发现了一个隐藏功能。一般上哦，如果我们要把这个折平的话，如果这个椅子很厚，它可能会打到，然后我们可能要去调整这个椅子，再给这个下来，有没有这个经验呢？这里有一个很厉害的东西哦，你看哦，这个我只要我按了拉下来之后，你看吗，它自动就会把它调前去，所以我就很方便的可以把这个折平，而且两边都一样哦。那么虽然说我一个月只贴一次哦，我可以省下很多钱，不过哦，你看看它的 rim 其实是20寸，而且呢前面是255/45，后面是285/40的这个轮胎哦，想象一下一条轮胎你要换的话要多少钱呢？哎呀，这税也没讲啦，我比较在意的是这辆车开起来的感觉是怎样的，我们现在就去试这辆车 Let's go。 然后现在我们开始试驾，所以现在一开始呢，我就选这个 Hybrid Mode， 所以 Hybrid 它是会自动帮我切换我的是 Engine 还是我是 Electric 来走了，所以我现在从这里可以很清楚的可以看到我的左边呢就是我的油缸还剩多少的 km， 所以现在写着是507，右边这里呢就是写着我的这个电瓶还有多少的km 可以走，所以这也写的是84 km。 所以刚才我说的130 km 是它的 maximum， 就是看你每一次你开车的时候你是开很快的还是你是慢慢开的。当然你慢慢开的话，那你真的是可以达到130 km 的这个 range。 如果你每次都是低板油的话呢，130就不要想了啦，可能是110这样子啦，不过 at least something 啦。因为这个 full electric 的这个 driving mode 其实它是来对应着我们平时在塞车时候的路段不用启动我们的引擎，所以我们就可以省了很多很多的这个汽油。 Alright， so 讲完这一个它的这个 hybrid 的好处，现在我们就是要开这辆车。so 之前的那一台 GLC 300我也是有试驾过，然后那感觉我大概还记得啦。坐这台车呢，它是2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的，所以如果你讲它够不够用，它绝对是够用的。然后它是4缸，是非常的稳定，也不会抖动，再加上有它的这个电动机的这个帮助之下呢，它达到是323匹，然后0-100加速只需要6秒以内就可以完成了。虽然没有讲很 impressive， 因为现在很多纯电车动不动就3秒、2秒、4秒这样子了，不过对一台 hybrid 车来说，这一个数据其实是蛮厉害的。所以一般上可以了解的是，因为现在是 electric mode 的那个 driving， 所以它是没有声音的，很安静，感觉我是在开一台纯电车一样。这就是如果你想买纯电车，可是你还是有那一个里程焦虑的话呢，那这台车也是你的一个答案。因为你同时候哦，你可以拥有引擎，也可以拥有这一个纯电的这个驾驶的乐趣。那同样的，现在我们就停在这一个红灯区，就是我们来看看我对这辆车里面 的感想。其实哦，一般上的 B&B 也好， Mercedes 也好，其实它的空间并没有很宽的，只是它的每个设计你可以看到它的那细节上做的是非常的精致的，而且因为它是 Mercedes-Benz， 所以它里面那种豪华感肯定是给到你满分。再来就是这个 steering， 因为现代版本的那种 Mercedes-Benz 的 steering 其实我蛮喜欢的，因为它很有那个手感，而且你握下去的时候是准准就是你的那个手的那个形状，
就是你握拳头的那个形状，所以你开起来是很有那种 confidence。而这辆车它也是有这个 autonomous drive， 就是自动驾驶的 level 2， 就是说你可以不碰 steering 之下，你也可以行驶，不过只限你一个几秒钟啦。你怎样你还是要摸一摸 steering， 因为确保你是清醒的情况之下来开始这辆车的。我现在走得平顺了，现在我试下 try 它这一个 dynamic mode 里面的 sport mode。啊 ，Sport Mode 的时候呢，它就立刻启动了的引擎，所以可以看到这个转速表呢，它是提升了去1000到2000，然后就是说我的引擎已经启动了。因为右边的这个表呢，就是我的引擎的速度，如果它是0的话呢，证明我还是在走着纯电的模式。好，现在是 Sport Mode 的情况之下，那我们来开油一下了。哇，声音真的蛮不错哦。哦，很快，真的很快。我是觉得哦，这辆车感觉偏软，它车脚是比较是偏软的。现在已经是 Sport Mode 了 ，OK， 现在在这一个右转的地方，感觉它的那个 body roll 也是有一点，不过没有很明显、很严重啦。那现在我经过这个减速带，它隔音是哇，很厉害。那种感觉好像是你没有在走那个减速带这样子，只有声音没有抖动。哎，好，现在大概试过了这台车开这时候的那个感觉，所以我们找一个安全地方，我就换我坐到后面看乘坐的时候那个感觉是怎样。那么现在我坐在这台 GLC Plug-in Hybrid 的后座，那么为什么 GLC 都要去 try 坐在后座呢？那原因很简单，因为他们说这台车的后座呢的悬吊是不同的，跟 GLC 300是不同的，它是这一个 Air Suspension， 就是说可以自动的调节高低跟软硬。那么现在坐在后座就是要 try 一下，看到底它是不是所谓说的那么舒服。那坐后座也是要扣上这个安全带。好，所以坐在后座其实哦，我不需要去到好像啊 Hyundai Tucson 的那一种加强版哦，就是这辆车的后座已经是够宽了的，因为其实设计来说是更加重要过你的空间。你看这个椅背的这个设计哦，它是这样子凹进去的，所以我181cm 很高哦，腿也是偏算是64啊，腿是比较长一点啊。可是这里还有一个3个拳头的空间，所以是非常的足够的空间的，所以里面的空间感觉说是刚好够用，是没有去到好像 7 Series 的那一种 limousine 的那种舒适了，但一般来说已经很够用了。那我现在是在路上行驶，然后因为这台车它是 Plug-in Hybrid， 所以呢你可以感觉到真的是很舒服很 chill。 有时候我们真的是不想要那辆车是又跳啊又硬啊，然后又潮啊，可能有时候是需要那种刺激的。不过更大部分的时间呢，我们是比较选择是舒服的。刚刚我们走的经过一些比较不平整的路哦，因为坐在后座哦，确实是没有什么感觉得到啦。我坐在后座哦，可以隐约就听到，就是如果这车在开油的时候，在加速的时候呢，就可以听到那种电子的那种声音啦，就那种咿的那一种声音，很小很小。路面的噪音跟那个 MEH 全部是做到是，我可以说是物有所值啦，就是398800的一台车，它真的是给到你那一个东西咯，就是那个豪华舒适，而且外形看起来也非常的帅气跟年轻，这个就是 GLC 的卖点之一。因为如果你的家庭成员只有4个人或5个人的话呢，你开台 GLE 出去哦，会有一点太过高调。如果开 GLC 的话呢，其实它真的是刚刚好的。那坐后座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真的是感觉得到加速的时候在进弯，其实后面的稳定性其实是保持得蛮好的，至少哦，我就不会好像把我自己身体丢去左边或丢去右边这样子，就是它把整个东西就做得很协调。所以坐这位置的时候呢，并没有很大的这个动作，其实也真的是很舒服啊。那如果把这个再拉下来的话，多一个扶手这样子来放着啊，这样就完美了。4年的厂家保价，再加8年的这个电瓶保价呢，然后这辆车跟 GLC 的 Petrol Version 是相差了20000块，你会贵多20000块来买这一辆的 GLC Plug-in Hybrid 吗？
那么以上呢就是这台 GLC Plug-in Hybrid 的介绍跟它的试驾。如果喜欢影片的话呢，记得按赞、订阅以及分享。我是 Paco， 我们下期见，拜拜。